幸上帝他还在，没把他弄丢，要不然又麻烦了。哦，哎呀，你没事吧？死我了！哎，莎莎说你找我，说多晚都没来，什么事啊？你还知道晚啊？知道现在几点了吗10点半，怎么了？这么晚了，干什么去了？没干什么。沈岩啊，今天是我们团小组的正式会议啊，不是聊天打哈哈。你解释一下。解释？解释什么？哎，你们这是怎么了？到底怎么回事？这么严肃？你跟那个黄毛丫头，你们俩怎么回事啊？黄毛丫头，就是瓦里亚。我跟瓦里亚怎么了？别装糊涂，你要认真的向组织汇报。你是不是和瓦里亚恋爱了？恋爱了？嗯。你们瞎猜什么呢？怎么可能呢？哎，都被我们发现了，你还否认啊？你发现什么了？一梅啊，你去把瓦里亚找过来，咱们当面对质。好。好了，行了，你们都误会了。我们怎么误会了？情况是这样的。瓦里亚，一会儿还有一个惊奇会发生。别再吓我了，好不好？力量是天，是力量是大，比天还硬，比高还强。瓦里亚，你的中国同学可真热情啊！他们一定要在这儿帮忙，我怎么也拦不住。这是怎么回事？我们一起来做，节省的时间就更多。以后啊，你们做试验也有我们的一份啊。对，也早日把沈岩欠下的债给还上，是吧，魏国？行了，你别说了，你做做好事儿吧。我这辈子都没流过这么多眼泪，你看，那洋葱你吃，不喂。来擦一擦。哦天哪！一梅，谢谢你们。咱们是同学，又是朋友，大家应该团结友爱，共同努力。对，就像苏联和中国，共同进步。一梅，快点啊！女孩子生日这一天，一定要抛硬币，祈祷爱情美满，人生幸福。算了吧，瓦里亚，那是你们苏联女孩的游戏，多不好意思啊！哦，没事儿，这有什么不好意思啊？算了吧。给他点颜色看看，试试。我扔，试试。好，挑一个。这个最漂亮。怎么扔呢？双手合十，然后这样。圣母玛利亚保佑我找到一个可爱的小伙子，赶快说呀！说呀！说这个多不好意思啊！你不好意思就在心里说吧，把硬币抛得越远越好。好吧。哦天哪！你要把硬币直接抛给上帝吗？魏国，一梅，怎么是你啊？快把硬币还给我！哎，这硬币是你扔的？别问了，你还给我，快！不行啊，一梅，无论谁捡到都不能往回要的。你怎么不早告诉我呀？我要是早知道了，哎呀！哎，一梅！哎，一梅！你那美妙的舞姿和令人销魂的亲吻，让我忘了世间的一切，语言已无法表达我对你最深、最真挚的爱。我爱你，塔吉安娜。
哎呀，行了，安德烈，你别念了，行不行？你写给你女朋友的情书，老念给别人听不好。为什么不好？爱情是人类最真实的欲望。如果你也爱过，你就会知道，每个人被爱情烈焰燃烧的时候，那种感觉，那种欲罢不能的渴望，根本抑制不住。那是你们苏联人，和我们中国人不一样，可能跟你们的饮食习惯有关系。你们总爱吃黄油，所以你们表达感情的时候就是特别，用我们中国话说呀，腻啊，对，腻，就是特别黏糊，黏啊，就粘在一起，就特别热烈，粘在一起的意思。啊，爱情与黄油，你这个说法真有意思。那你们中国人是怎么表达感情的呢？啊，我们含蓄，含着，憋着，但是心里有，你明白吧？啊，你说的就像是暖水瓶，外面是冷的，但里面是热的，对吗？对，就是这个意思。聪明。可是，对方根本不知道你在爱他，你就是烫死了也没有用。哦，我们当然有我们自己的方式。哎，梁，你要学会情调，这样爱情的天使才会降落到你身边。对，情调。你们收拾完了吗？哎，一伟啊，你和瓦丽亚先回去吧。啊，童伟，哎，你陪他们俩回去，两个女孩子走夜路不安全啊。谁陪谁呀？一起走吧。就是啊，就算陪，也是我们两位美丽的姑娘陪你们呢。一梅，魏国是心疼你呢，你就领情嘛啊！哎，讨厌！哎，我说了，你们呢，赶紧回去，好好的看看书，完了就休息。我和魏国弄完就回来。对，好，那行，那我们先走了啊。咱们走了，再见。哎，慢点啊！啊，再见啊！再见。沈岩，我问你个事儿呗。说，你说这情调是个啥东西？怎么突然之间问我这个呀？我也不知道是咋的，就突然想起这个词儿来了。不太好说。这么说，这个词儿你拆开看，情就是思想感情，调呢就是格调。思想感情的格调。我还是不太明白啊。这么说吧，比方说啊，在莫斯科河边弹着三弦琴，沐浴阳光的人们，那去莫斯科大剧院看一场美丽的芭蕾舞《天鹅湖》。嗨，我明白了，就是资产阶级的享受呗。哎，这可不是哪个阶级的专利呀。有这么几句话，不知道你听说过没有？我是如此的真爱你，自顶至踵的爱你，吻你。我愿意跪倒在你的面前，叹息着说：“我爱你。”如能将你那美丽而纯洁的心紧贴在我的心上，行了，啊，这种话你也说得出口？你呀，你这思想有问题。我的思想有什么问题啊？这可是伟大的无产阶级革命导师马克思说的话。拉倒吧你！这马克思能说这种，我跪在你的面前，什么，我心贴心的，你算了吧你。这是马克思写给他妻子叶妮的情书里的话。我告诉你，这是一种什么情怀？这是一种革命浪漫的情怀，是一种革命的格调。你呀，好好回家把马克思著作通读一遍，再批判我吧。哎呀，这情调还挺复杂的哈。哎，沈岩，哎呀，你别干了。你说怎么样
才能有情调呢？这么说吧，反正呢，这个事情只能意会，不能言传。我要说明白了，你领悟了，那就行了；我说明白了，你不领悟呢，那也就是对牛弹琴。嘿，你骂我是牛啊你！真是。瓦里亚，告诉你一个秘密，大家不知道沈岩帮你打工的时候，一直在猜测你们俩偷偷谈恋爱呢。哼，你们的想象力真丰富，竟然会这么想我们。哎，瓦里亚，你那枚硬币找到了吗？哦，我根本就没去找，随他去吧。你心目中的那一位是什么样子呀？啊，我知道了，一定像保尔柯察金一样，又坚强又帅气。他是很帅，但是不是保尔的类型。那像安娜的情人欧伦基斯基？也不是。他有一种很独特的东西，我没办法比较。好像你已经知道是谁了，是不是送你这个娃娃的那个人？一梅，你别再问我了，还是说说你吧。梁卫国是个很不错的小伙子，是他不可爱，还是你已经有喜欢的人了？我们留学生不允许谈恋爱的。来之前，组织上一再强调，到苏联后必须严格约束爱情问题。爱情是人类最美好的感情，也是每个人最基本的权利。你们为什么要有这种要求呢？国家送我们出来不容易，不能把时间浪费在谈恋爱方面了。你这样想是不对的。马克思和叶尼，列宁和克鲁普斯卡娅，他们的爱情多伟大呀！你不希望吗？我当然希望了。如果能拥有那么美好的爱情，人生该多有意义呀！你会的，我们每个人都会的。咱们这个时代是人类有史以来最先进、最美好的时代。只要努力追求，我们每个人都会实现自己的理想，获得幸福。瓦利亚，你想象中的爱情是什么样的？你听这段，这是船长和大卫中的一段。卡贾在战火中的列宁格勒呼唤爱人，愿我的爱情拯救你，愿我的希望保佑你，让爱情和希望飞到你的身旁，看看你的眼睛，把生命呼入你那僵硬的嘴唇里，把脸紧贴在你的腿上沾满了血污的绷带上，告诉你这就是我，这是你永远的卡贾。太美了。在正式上课之前，我首先向大家讲一件事。几个星期前，我把一个关于物体运行速度的课题交给了沈岩和瓦莲金娜助教进行测试研究。经过努力，他们完成了这个题目，并交给了我一份详尽的课题总结论文。
这是最新一期的航空杂志，这上面刊登了沈岩与瓦莲金娜的论文。我从不掩盖我对好学之徒的喜爱，因为在他们身上不懈的刻苦努力精神令我非常的感动。我希望沈岩同学能够继续的努力，希望大家向他学习，请大家向沈岩同学表示最衷心的祝贺。这可是你们年级的第一个荣誉，这个比5分啊了不起多了。我们已经给你上报留学生办了，沈岩，你就等着表扬吧。哎，这可不是一个小荣誉啊，连老谢都给沈岩写了前言的。哎，这么大的事儿得让沈岩请客吧？行，明天中午我请大伙儿啊好好吃一顿啊！哎，要不来我宿舍吧，我给你们露一手，让你们尝一尝我做的红烧肉。玛利亚怎么到现在没回来？让他找他有事儿，应该回来了。我去看看啊。一梅，有你一封信。哎，只有名字，没有邮票，没有落款，而且是用俄文写的。哟，一梅，是不是交上笔友了？追求者吧。别瞎说。哎，给咱们念念。念什么念？写给一梅的。有你什么事儿啊？你这么激动干嘛呀？亲爱的一梅妹妹，你好。我鼓起勇气给你写这封信，心里十分的不安。我非常喜欢你，虽然你对我的爱毫无感觉。我行，不念，我来念，别动啊！虽然我给你的爱你没有感觉，但是我希望我们可以成为最好的那种比革命友谊更为坚固、更为亲密的朋友。沈岩，你，哎呀，你沈岩，你别念了，给我。一梅，这么快就有苏联男生追求你了？这说明咱们一梅妹妹呀有魅力，是吧，魏国？行，差不多行了，差远了，2页纸参加到哪儿啊？沈岩，来，给我，你给我。哎呀，这写信家伙真讨厌，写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哎，我觉得这家伙呀挺可爱的。你看，这字里行间无处不透露着一种革命浪漫主义的情怀呀。沈岩，给我吧，给我啊！你欺负人，沈岩，你们几个闹什么呢？有人给郝一梅写了封情书。也许我知道这封情书是谁写给一梅的。谁啊？瓦利亚，不许说。写的不错，挺会活学活用的啊。你就别寒碜我了，行不行啊？你明明知道这是我写的，你还念，丢死人了！大胆的表露情感有什么不对啊？没什么丢人的。可是我觉得一梅她好像不太喜欢我啊。你看她那样，你写的什么嘛？都什么嘛？你讨厌死！我还没怎么着呢，我。哎呀，你别笑行不行啊？我是把你当最好的朋友，我才把自己心里的话说出来的。哎呀，人家是女孩嘛，哪能像你这么单刀直入的？啊，你要建立比革命友谊更为坚固、更为亲密的关系，多深的关系呀？慢慢处吧。啊，这不是心里没底吗？要不你帮我去问问他啊？这怎么能问啊？你自己去。我不是不敢吗？万一他又不高兴了，那我们以后怎么相处啊？沈岩，你看，看到咱俩这交情的份上，你再帮我一次啊？就一次，好吧？
带着点礼，一点小忙，何必那么客气？给他送过去。谢谢啊。我说了不要，你赶紧拿回去吧。这是人家一片心意，拿回去多伤人呐。梁卫国同志啊，这个人为人正直淳朴，努力上进，做人做事又踏实。你还说他淳朴踏实呢？你看他那封信写多过分啊！哎，这说明人家有诚意。怎么样？再考虑考虑。行了，沈岩，你不要再当说客了。我心里有自己喜欢的人了。啊？哼哼，谁呀？快告诉我。哎呀，你别再问了，反正是有了。哎，一梅，哎，沈岩，我到处找你啊！我看了你在《航天》杂志上发表的论文，真是太精彩了。谢谢。有件事我想请你帮个忙，可以吗？没问题。走吧。啊。他不要啊，他不好意思。Alex 再干掉一个，不介意吧？不是，这不好意思是啥意思啊？哎，他都说啥了？女孩嘛，矜持、内敛，是吧？你别着急啊。不是，他具体说的啥呀？我心里好有个底啊。谁？你别着急嘛。他说了，希望你可以把精力放在学习上。希望你可以争取更好的成绩。没了，没了。行。哎，沈岩，这学习上你得帮我啊，帮我。可能是留学生，真的吗？是的。我查过大使馆的资料后，一直在寻找。我想他应该不是在俄的工作人员，而是在俄学习的中国留学生的可能性很大。如果真要是这样的话，这位小伙子也许就是我们和中国协作办理来我国学习的中国留学生。是的。刘，这是你们的课程安排表，还给你。好，谢谢。哎，你还没告诉我。你要这些东西有什么用啊？今天来了一位外交部的官员，他要找一位跟他有一面之缘的中国留学生。哦，那他找到了吗？还没有，他是在校外遇到的。我带他找遍所有那天没有课的中国留学生，结果没找到。原来是这样。那好，我再帮你了解一下。刘文国，哎，等一下。我终于找到你们了。哥哥啊，找我们干啥呀？我呀是想问问你，上月6号那天，你们有没有出过校门？6号，上个月。对，那天你们系里没有课。哦，我想起来了，那天我们3个人一直都在自习室里学习。那沈岩呢？他有没有出过校门？那天是不是和一个苏联女孩在一起？啊，没有。沈岩那天跟莎莎打了1天的拳，是吧，魏国？啊，是吗？他真的没出校园？对，沈岩一直没出校园，一直跟莎莎在一块儿呢。童梅，你刚才干啥骗大刘啊？哎，那天沈岩是跟瓦利亚在一块儿。真笨，平时动不动就上纲上线的，现在迷糊了吧？咱们来苏联讲过多少次？留学期间禁止谈恋爱。不这么说，沈岩的政治生涯就完了。哎，童梅，那沈岩是跟瓦利亚谈恋爱吗？我看也不像啊。甭管他是不是，反正这有点好。对。哎呦，幸好我跟一梅写信的事没露出来，要不然我就麻烦了。还是你小子聪明啊，脑子好使。哎，童梅，
你要想取得好的实验效果，在实验装置上必须有负面层相吸设备，这个你考虑了吗？你为什么总是这么固执呢？我当然有考虑到，我当然有考虑到。那你就不应该再坚持你错误的实验方法了。我的实验结果是有问题，但是你的判断未必就是正确的。你这个人真是太不虚心了。可是你根本就没有听我在解释啊！你的思维模式有问题，这还用我听吗？你们怎么又吵起来了？沈岩，你就不知道让着点瓦里亚吗？别的事情我都可以让着他，但是学习和研究课题是不可以有谦让的。沈岩，我非要把你的这个态度扭转过来。行了，行了，行了，我没有时间跟你去争吵，我也不想在这里跟你吵来吵去的。切，祝你健康。一梅，你也在？沈岩，你看啊，我重新做的试验是你的错啊！你看嘛，问题出在这儿，你这个上下分割线完全是错误的。对，没错没错。哎呀，哎呀，真是的。哎，你怎么想到了呢？我这些天啊，帮你们提抄卡片，看了不少的资料。太好了，一梅，谢谢你啊。客气啥呀？哟，我得赶紧去找瓦里亚去。谢谢。瓦里金的老师，瓦里金的老师，我都承认错误了，您就别再生气了。大伙儿都是为了一个共同的课题，您大人不计小人过怎么样？光认错不行，你得认法，不然你永远记不住，也改不掉任性的毛病。教授说的没错，你太心急了。行啊，你怎么说都行。谢谢你帮我惩罚了沈岩，来，我敬你一杯，我们俩的友谊干杯！我要说一件事，大家听着，我要请中国同学到我家啊去做客，我爸爸妈妈会热情的欢迎你们的。我给你们介绍一下，这位是我的哥哥奥列格，他是列车长。
你好，你好，马里，不用介绍，我们认识。啊，我们知道他不仅是个布尔什维克党员，而且啊，毛主席还坐过他的车呢。哎，等等，你怎么会知道毛主席坐过我们的车呢？是谁告诉你的？你忘了吗？苏联和中国是兄弟，苏联人民和中国人民永远友好。嗯。哎，等等，你是沈岩啊，沈岩。对，瓦里亚，就是你哥哥把我们从中国接过来的，真是太巧了。真是这样吗？这太好了。瓦里亚经常跟我说起你们，但没想到你们居然是乘坐我那趟列车到莫斯科来的，世界真是太小了。你好，欢迎。你好，欢迎你啊！你好，欢迎你，孩子。我爸爸作为苏联红军到过中国，打过日本侵略军，在一次激烈的战斗中，他的腿受了伤，很不幸落下了残疾。伯父，我父亲也是军人。哦，爸爸，她就是我跟您说起的军人的女儿郝一梅。我听瓦俩说，您曾经随88旅去中国打过仗，我父亲也和88旅并肩战斗过。我代表我的父亲，一个中国军人，向你表示问候。欢迎你，孩子。我的命是中国人救的，我对中国的感情太深了，那是我的第二故乡。我临出发前，父亲交代过我，让我帮他寻找一位苏联红军战友。啊，对了，您看，这个就是那位战友送给我父亲的礼物。可惜我的父亲只记得他的父名，斯捷潘。孩子，这块表是你父亲给你的吗？是啊。他叫郝志军。对呀。瓦俩，把我的照片拿来。爸爸。给。这就是我当年在中国的照片。这就是我的父亲，瓦里亚，这是我父亲。你们看，这是我父亲年轻的时候。这块表是我当年送给他的，是他救了我的命。他现在好吗？他很好，他现在已经是空军少将了。我明天就写信给他，告诉他找到他的老朋友了，他一定非常高兴。好啊，我的孩子，没有你父亲救我的命，今天我就见不到你们了。我们得祝贺一下。Ой, цветет калина в поле лужья, подъемного дома поют деревья, у ручья с калины облетает цвет. 这老人口还挺累的。我爹妈要这样，这让人受不了。这就是情调，生活中啊就应该有这样的情调。哦，又是情调，对情调。哎，十月革命一声炮响，送来了马克思列宁主义。看，这就是阿弗勒尔巡洋舰。快点，干嘛呢？一顶帽子磨蹭那么半天，这可不是一般的帽子，这是保尔·柯察金戴过的帽子。真的？那是。哎呦，你记得那句名言吗？人的一生应该这样度过：不因虚度光阴而悔恨，不因碌碌无为而羞耻。对，羞耻。你们信他的？他这是给他爹买的。玉梅，咱们出国的时候不是每人发一顶帽子吗？是啊。魏国就惦记着把帽子给他爹寄去呢。好傻子，就是。行了，别打人，别打，来拍照啊！来，站好了。来，1、2、3。
这是巴利亚那份卷子，你帮我看看。我把所有题目都做出来了，就差这一道了。我们都在猜，巴利亚分明是要拒绝一切小伙子，才出的这道题。这题目出的挺奇怪的，好像已经超出了我们的教学范围。不过挺有意思。我听马小姐说过，你是你们班上最棒的学生。我试试吧，不过不一定有把握。瓦里亚，瓦里亚，哎呀，瓦里亚，我找你半天了。哦，让娜怎么了？这么着急？亲爱的瓦里亚，你的试题被人破解了。什么？你的试题，快去看看吧。哦，快点，瓦里亚，快点，快点，走。谁做的？瓦利亚，美丽的瓦利亚，请你接受我的爱情。这绝对不可能是你做的，瓦里亚。哇！哈，惊喜又发生了。这是怎么回事？Alex 让我帮他一个忙，我就……这算什么？这是作弊。你知道了。Alex 还说你不可能知道的。你们都把我当笨蛋了，是不是？不，我不是这个意思啊。实在是这个题目太具挑战性了，我忍不住我就……你知道这份试题的用意吗？你知道吗？不知道。不知道。你知道破解这份试题的小伙子应该做什么吗？你什么都不知道，你就敢帮他作弊？哎，笨蛋！那天以后，每次我和瓦利亚见面，总感觉有些不自然，总在躲避着什么。可这一切更加激怒了瓦利亚。早上好。你好。瓦利亚，说吧。你还在生我气吗？怎么回事？我真的不是故意的。一点诚意都没有。什么叫不是故意的？我就是想挑战自己。你就是想挑战自己？你要想挑战自己，就拿我做牺牲品吗？你有什么权利这样做？你怎么想都行吧。干嘛？打你这个混小子！哎，你干嘛？哎，你干嘛？不让你不认错！你来啊！不让你不认错！不让你不认错！我躲！你躲！你能躲到哪儿去？瓦利亚，你跟沈烟和好了？我好像爱上他了。
什么？我爱上沈岩了。啊，那沈岩呢？沈岩他说爱你了吗？因为你，我怎么了？你把衣服都缝在一起了。